Xuanzang 在印度住了十六七年吧，回来以后组建了这样一个国立的翻译研究院，是吧？组织了一百多人，他前前后后的翻了十九年。对呀、啊，他最后完成了一千三百多卷，所以这个功劳是很大的。鸠摩罗什呢，他呢是来到中土，把佛经带到中国来。玄奘呢，有点像今天的留学生，他是自己呢西行去求法，然后再把佛经呢带回来，再做翻译。但是他们的贡献绝对不是局限于佛教的。你比如说，刚才咱们谈到了丰富的语言，丰富的思想，在文学、艺术、建筑、彩绘、对，雕塑，对，这方面呢，都把过去我们中国人不了解的这些艺术带进来了，至少丰富了中国那个时代的这种艺术性、表达性。